八色鸟。八色鸟是不普遍夏候鸟，每年4月底从东南亚的婆罗洲群岛抵达台湾，进行求偶繁殖，9月离开。因为羽色鲜艳美丽，曾被大量捕捉制成标本，导致数量稀少，也因为习性隐秘，成为全球赏鸟者最想看的鸟种之一。成对散居于低海拔山区，靠近水边的阔叶林或竹林底层，个性隐秘机警，非常不容易观察。目前台湾八色鸟分布密度最高的地方是云林湖本村，育雏时有迂回入巢的行为。